湖北原味糍粑，每一个都很酥脆。这是国庆节的时候让孩子爸爸揣的糍粑，我已经把它切成这种一片一片的冻起来，比较方便拿取。平底锅里面放油，把糍粑放进来，表面的蒸成金黄色。泡了一点梅干菜，挤点水分放到肉馅里面，放屏幕上的调料，把肉馅调好以后过热油，搅和均匀，调成这样就可以了。取一张手抓饼，切成4份，把肉馅放上去，这样把它折叠一下，把它拉伸成这种小的长方形，放入烤盘，再撒一点白芝麻，放入烤箱，烤10分钟，可以多做一点，放冰箱保存，把它放到餐盒里面，打包冷冻。每一个都很酥脆，有一点我们老家锅盔的样子，非常脆。1块5毛钱买了一点南瓜，用来做一个南瓜汤圆，把它切成薄片，放入电饭煲，蒸好以后放凉，倒进来，倒入糯米粉，少量多次加入糯米粉，揉成这样一个偏软的面团，揪一小个，搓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先来烧一锅水，水开以后把汤圆倒进去，煮定型以后把它拨动一下，全部都浮起来以后加入红枣，揉紧。放入白糖，有红糖放红糖更好，勾一点芡。这几天深圳的早晚温差非常大，早晚都可以喝一点这个，特别暖和。要起锅的时候放米酒，酒酿汤圆就做好了。1/3醋切下来，然后拿勺子把中间的核挖出来。没有买取核神器，就只能这样挖一下了。银耳、红枣碎、冰糖，倒点水，把盖子盖上。有的人会把它去皮，我试了一下，不去皮更好吃一点。我们家都是连皮吃的，而且现在天气干燥，多吃梨也很有好处。蒸好了，揭开看一下。这个当呀，得了奖状啊！有奖章了。得了什么奖状？这个是书法的妈第一批了好多天，我真的好久没有吃过你做的东西了。不烫了，不烫了，妈妈给你把泥肉都取出来了。好吃吗？好吃啊。你要吃饼饼是不是啊？